快不了的，快不了是吧？对，因为太快了，阻力太大了，电机跟减速机这边受不了。对。现在有半个小时了没有？第一下的是15分钟停了哈。那没到15分钟，我们按没到15分钟它就停了哈。这个调了半小时了。你会设置它30分钟了吧？没有啊，现在没到30分钟啊。30分钟到这个最大就30分钟了是吧？对啊。是。